妈，静静，你们俩不用送了，这公司啊临时安排我出差，车啊已经在楼下了。儿子，你怎么又去出差呀？这次能不能不去呀？妈，这尊宝不去出差怎么行啊？咱们家吃什么喝什么呀？是啊，妈，静静说的对，咱们家现在只有我在工作，如果我再不出差多挣点钱的话，咱们家拿什么生活呀？可是，妈，别可是了。好，儿子，你去吧。行，静静，我这次出差啊要1个星期，这段时间啊就麻烦你了。不麻烦，尊宝，你快点走吧。那行。妈，你怎么了？怎么还咳嗽了？是啊，妈，是不是感冒了？没事儿，尊宝，你放心走吧，一会儿去给妈买点药就行了。那行，静静，一会儿啊你去给妈买点药，把妈照顾好。那我就走了。干嘛呢你？你刚才是不是想给你儿子告我的状呀？没有，静静，我没有。没有，没有，你刚才咳嗽什么呢？我告诉你，你给我老实点，反正你儿子已经走了。我知道了。知道了，还在这坐着干什么？你儿子在家这么几天，可把你伺候好了，还不赶紧干活去？静静，怎么啦？你能不能再给我点钱？我前2天不是刚给过你钱吗？怎么这么快就花完了？你看，你就给我30块钱，这家里买菜什么的，现在东西都那么贵，不经花。不经花，骗谁呢？我看你是不是自己偷买东西了？我前2天还看你在屋里面偷吃东西呢。我没偷吃，那是前几天我儿子在家的时候给我买的东西。好啊你，还给我犟嘴！静静，你是干嘛呀？我干嘛？你说我想干嘛？我看你啊，是欠收拾了。静静，你怎么能这样对我呢？我又没说别的，就是给你要点钱去买菜。这我儿子走的时候，你不是答应我儿子了，要好好照顾我的吗？想什么呢？让我照顾你？没有钱你就上街给我捡垃圾，卖了钱自己买菜。捡垃圾？对，捡垃圾。跟你说，再不要钱我就打你。这都过了1个星期了，尊宝也该回来了。老太婆，静静，你叫我干什么呢？磨磨唧唧的。我告诉你，你儿子快回来了，什么话该说，什么话不该说，自己心里清楚吧。我知道，静静，你放心，我什么话都不会给我儿子说的。算你识相，你要敢说的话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静静，妈，妈，吃苹果。尊宝，你回来了。是啊，儿子回来了。对，妈，静静给你买的苹果呀。这么快回来了，这次出差怎么样？还顺利吗？可顺利了。对了，我这次回来啊，在家待不了多久，估计啊明天就要走。啊，尊宝，你明天就要走，不能在家多待几天吗？妈，我也没办法呀，这公司啊还有一个项目比较急，公司领导啊点名让我去，这说明啊领导啊对我信任。尊宝，你这出差刚回来1天就要走。妈，尊宝都说了，这公司啊器重他，他呀能多挣点钱，是不是？你说是不是呀？是。那个尊宝呀，你这回来也没有吃饭，我去给你做饭，你和妈在这说话吧。行。妈，最近在家怎么样？身体还好吧？好，我好着呢。好就行。哎妈，吃苹果，静静给你买的，是吧？哎。妈，你怎么在这儿呀？你这怎么了？是不是有什么事啊？没有。我这就要出差了，
这段时间啊，还要麻烦静静照顾你。尊宝，你怎么能这样说呢？那我照顾妈不是应该的吗？行，有你这句话我就放心了，我走了。好。妈，你这咳嗽怎么还没好啊？上次出差的时候你就咳嗽，怎么又咳嗽了？妈，没事的，尊宝，妈可能昨天晚上吹空调有点着凉了。你放心吧，你出差走吧，一会儿啊，我带妈去看就行了。妈，那空调可不能对着吹啊！你这年纪大了，万一再吹着凉了怎么办呀？妈，你听见了吧？我跟你说多少遍你不听，这你儿子说的，你该听了吧？妈，这段时间啊，就让静静带你去医院看看。行了，你放心吧，尊宝，你快走吧，我会照顾好妈的。哎，我走了。好。你给我过来！静静，你干嘛呢？你说我干嘛呢？刚才要不是我拦着你，是不是就跟你儿子告状了？我没有。没有，你还敢狡辩？看我今天怎么收拾你！静静，静静，你别打！看我怎么收拾你！静静，你别打了。不对呀，这我妈，我上次出差的时候她就咳嗽，这次我说出差她又咳嗽，我当时回来的时候她明明已经好了，她是不是有什么话想要告诉我？你这怎么了？是不是有什么事啊？没有，没有。不对，肯定有什么事，我得回去看看。赶紧告状，看我好好收拾你！静静，你别打了，别打。什么？我让你告状！静静，你干什么呢？尊宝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妈，你没事吧？好啊，你静静，你在家就是这样对我妈的。尊宝，你误会了，我在给妈按摩呢。我说呢，每次出差我妈就咳嗽，原来都是你搞的鬼啊！妈，你快替我说两句话。你别碰我妈！好啊，你静静，你说，自从你嫁到我们家，我妈好吃好喝的伺候你，把你当成亲闺女一样对待。你坐月子的时候，我妈没日没夜的守在你的身边，好声好气的伺候着你。你可倒好，我出差你就这样对我妈，我妈哪里对不起你了？自从我们两个人结婚以来，我让你出去工作过吗？都是我出去在外挣钱，为的是什么啊？为了是让你和妈在这个家能活得好一点。你在家可倒好，吃香的喝辣的，还虐待我，你怎么这么没良心啊？尊宝，你怎么能打我呢？我都知道错了。你现在知道错了，我告诉你，晚了，你早干嘛去了？亏我这么信任你，还让你在家里照顾我妈，我真没想到你是这样的蛇蝎心肠啊！行了，这日子我看你过不下去了，你给我滚！尊宝，你不能赶我走啊！还不能赶你走，我现在都不想看到你，给我滚出去！快点，给我滚出去！尊宝，给我滚出去！告诉你，以后别再回来了，滚！尊宝，我知道错了，尊宝，你看没啊？尊宝。妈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儿子，你这让静静赶走了，你以后怎么生活呀？妈，你就别再说她了，像她这种媳妇儿啊，不要也罢。这段时间让你受苦了，你放心，今后我一定会好好陪在你身边，好好的伺候你，照顾你，不会再让你受这种委屈了。妈，媳妇儿没了可以再找，但是妈只有一个呀。妈，我带你去医院，给你检查检查。走。